这个秋天让他给你来一份不一样的火锅，我用的是鸡腿肉，口感和肉质都会更好，这一块火锅料绝对是灵魂，等到完全化开再加鸡腿肉。火锅料和番茄的汁水味道特别的搭，和平时吃火锅一样，加点自己喜欢吃的焖上一会儿。吃火锅嘛，那喝的就得解腻一点，蜻蜓要打碎一点，加一点蜂蜜绿茶作为茶底，这一杯特别的怪又解腻，时不时还能吸到蜻蜓的果肉。火锅鸡也焖好啦，番茄的汁水刚刚好冲淡了火锅底料的辛辣，吃起来味道特别的醇厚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